我现在在开一个直播测试看看，就是说我来看是它那个增强那个滤镜还是什么东西？它我看它预设是多少滤镜标，还是说画粉底？算了啦，美妆啊，算了，不要调这个啦。因为我觉得奇怪，这支太大声，会不会太小声？还是这样的音量？因为我现在是用我最新买的紫色那只手机开的直播，我想说来测试它，就是说测试音效啦。因为我刚才有感到震惊呢。啊？不会？什么叫不会？没声音？怎么可能没声音啊？我又没声，这个我不会 po 在抖音啊，我就是 po 在 YouTube 这样。我今天也是测试 Reno 13，是不是？我买紫色的，我昨天才买，热乎乎啊！因为我刚才真的感到震惊哎，我刚才就在玩游戏嘛。我就这一支就是因为我直达 Maker 有好几个账号嘛，我就是最多一个年份，然后很重要的一个数字，然后很有意义，我就让它停留在2009。好，如果我再因为之前我就不晓开了好多次，唱都有回音很重啊，都没办法唱嘛然后我就这一支我这支不是昨天才办而已嘛，昨天才办我这支那个有一些像 TikTok 我要登录不然我怎么开直播？还有我的 Star Maker 的账号我也要插耳机，没有那个可以用啦然后无线的我就有但是我也没有拿出来用。我有买一个无的时候我就是音乐放出来唱，就这支就是手机音乐放出来这样子录，这样子唱，就音乐放出来唱录起来这样子就不是很满意这样子我这支我想说，不然也来唱几首测试看看嘛。昨天唱了几首，我放出来，它那个音乐跟之前我那一支比它自动有偏比较小声就是我音乐放出来我也没有用耳机，什么也没有用，纯粹就是手机这样子Star Maker 我就唱就录起来嘛，我听看看说不知道怎么一边听个音乐嘛主要就是说我这个我就是因为我好早我那一支就已经是 FB， 我就不能再用 FB 了2009那个作品是 FB 登录的，突然有一个选项就是TikTok 登录这样子。我 TikTok 嘛，我想说那就还有想账号，说哪一个登录啰嗦死了，我就用 TikTok 登录唱的昨天唱了几首我刚才就播放出来 TikTok 昨天唱的那个几首，我就挑一首。效果真的蛮不错效果真的非常不错。录起来听，我觉得我自己听一听，觉得我在开直播没办法开Star Maker嘛，我就是纯粹用我这只手机录然后116，对我有想好大概2首歌，因为我刚才有试唱一首，再试唱一首看看录。是说这样子效果怎么样？然后我来就是测试这一支录起来效果怎么样我就用我这一支因为我这一支也是Star Maker 开下去，也是一边有录起来嘛。谢谢你的玫瑰花也是有录起来嘛这一支也是有录起来嘛说如果你觉得音乐太大或太小，你就留言，我会瞄一下，你就告诉我是不是音乐太大或太小，你告诉我，我可以再做调整嘛。我想好，我现在的音量是什么东西？笑死！为什么要笑死？我这个角度是有差吗？这个角度有没有差
哦，习惯这样子拿嘛。我现在音乐不要调得太小声的啊，可是我播放出来听，觉得效果蛮不错。啊，我之前那一支，可能下次测试看看，就是音乐要调非常小声，我看。哦，手好酸哦。我知道了。因为我音乐会不会太小声？会不会太小声？这样音乐会不会太小声？天空灰得像哭过，离开你以后，一幕锥心的结局，像呼吸般无法停息。抽屉泛黄的日记，榨干阳过后的爱情，粗心的眼泪是多余。我知道你我都没有错，只是忘了怎么退后，信誓旦旦给。我这喉咙有蛮差的，已经要烧瞎起来了换手一下，手好酸哦。烧瞎起来了啦，应该还可以吧？我这只手机啊。离开你以后，并没有更自由，酸酸的空气嗅出我们的距离，一幕锥心的结局，像呼吸般无法停息。抽屉泛黄的日记，榨干了回忆，有错。这样子我可以看啊，他只是说字是颠倒的而已啊，我偷看一下歌词也是可以啊，只是说他字是颠倒的啊。不能点歌。之后拿比较远有差吗？还是拿比较近？有没有差？比较远有比较小声吗？这样有比较小声吗？这样嘞，这样嘞。信誓旦旦给了承诺，却被时间铺回忆里带去。因为我今天真的喉咙真的不是很好，比较近的唱跟比较远的唱有差吗？因为我昨天唱的时候我是靠比较近，因为我怕收音不清楚。对啊，我刚才听真的有震惊到这只手机，我也不知道我那个 Vivo B27是不是因为我音乐开大声的关系，因为我都只能音乐放出来录这个把它发布啊，截下来发布，没有啦，不知道啦，3天3夜。没办法唱啊，然后我在想，我那个 Vivo B27会不会是因为我音乐开太大声了，是不是要调小声一点？问题调小声，我听得好辛苦哦。你唱歌的话，音乐很小声，你听得很辛苦，音乐听不到，你要怎么唱啊？是的啦，歌词是有记起来比较多啦，有时候不用以前到现在可能。我在想，可能不知道有没有唱过100-200次以上，就是说去唱 KTV 呀、什么的啊，加一加有没有这首歌有没有唱100次以上？搞不好，因为我唱他的歌是唱最多，就他的抒情歌很多都很好听啊。对啊，我在唱他的彩虹，没有听到我烧瞎了吗？唱我烧瞎，我唱的勉强唱的对啊，我想说至少唱个2首嘛，至少2首，1首也太少了啊，至少唱个2首嘛。彩虹，我知道了，好，太大声不能点歌啦，这样会不会太大声还是太小声？
哪里有彩虹告诉我，能不能把我的愿望还给我？有没有口罩一个给我？释怀说了太多就成真不了，看不见。一只蚊子，怎么那么大只的蚊子啊，飞来飞去。我也能自己找，离开要放开。太小声，真的吗？成真不了，时间是一种解药。你的笑我怎么说？没有看歌词，这也不行没有地球，太阳还是会绕。很简单，说依赖是我们的阻碍。你想放开，但能不睡得着？你的声音这么近，我却抱不到。没有地球，太阳还是会绕。没有自己走，烧香好严重。你要离开，我知道很简单。你说开，但能不能别没收我的爱？差啦，他说近一点，远一点，这样子有没有差？好啦，再加一首好了啦，就纪念品。哎呦，怎么那么大的蚊子有没有拍到？大只耶，刚才在我面前飞，我说好大，近一点。效果怎么样啊？再加一首纪念品这样，只是说烧声，好把它发布这样子。对啊，我自己测试看看说，vivo V27它也是不能用有线耳机，现场是有音乐，我的手机有音乐啊，听得到音乐啊，这样子。我下次再把它音乐小声一点，看看效果怎样。这次。干嘛？我是想哭吗？大声吼！哎呀，你干嘛一直问我那几天前都多久的事情？然后我现在已经烧瞎了，对啊，纪念品我现在烧瞎了啦，就一首而已嘛，唱完我就关播了，不用喝了啦，不用喝了，我拿着手机喝水不方便呐。高音那边很高有一个地方唱高音很高好，纪念品，要调升3个 key 呀，就只有 key， 对啊，只有他的歌我不用调，就是原 key 这样，只有他的歌不用调啦，对啊。然后这个就要降 key 了，好，我先降 key 一下。就是说我是调音乐50啊，音乐会太小声吗？会不会太小声？哎呦，可是我这样已经满了这样调最满了，最满会不会太大声？可能太大声哦，小声一点，好。这样子会吗？每个人听都太大声吗？每个人听都太……感情路踏着阵阵的梦雾，也知阮只是你的道具。换手拿手好酸。唔通过暗暝的情，既然你对阮已经，你情意安尼过去，已经流落褪色淡水。你的花，你的富贵逍遥，太平日子。
人若问起咱的代志，只好当作烧声的很严重啊！啊，这样子拿远有没有差？远一点，我远一点唱看看。我纯粹是测试这只手，是我拿远一点唱看看，远一点啊。通过讲你爱阮偌深，唔通讲已经无事，何苦为你夜夜失眠？有咱的情谊，咱的过去，已经流落体烧淡水。你的花言，你的脚意，百百几竿淡落深起。人若哦天哪，喉咙超不好。你的脚意，百百几竿淡落深起。然后我烧小的这种严重的还不能听呢，不能听啊！人在捌你，屁啊！有苍蝇。我刚不知道有没有拍到那一只蚊子，我镜头稍微对着它，因为它就在这里而已啊，在这里飞嘛。哦，我这样对着它，不知道有拍到14分，吼。50好啦，看你的留言，因为我没有要再开了啦，我没有要再开直播了，好，然后就说看一下你的留言，就最近也匆匆忙忙，也没有什么看留言或是什么东西嘛，就说小孩是说哪里没调好，你听了听，你觉得如何？有人想说吗？你也可以看我的影片啊，我影片一大堆了，你也可以看我的影片很多了耶。我自己在看，我都天哪，好多都要把我淹没了，多到把我淹没了。对啊，我自己看我也是要挑啊，我也不可能就是我不是我一边录起来嘛，有一些我都根本没有时间听啊。我有一些影片我也没时间看啊，我自己录完了就过去了，我也根本也没有在看啊，就忙到也不知道在忙什么，都喜欢的看我自己的东西啊。然后你说我这只手机吗？分期？你说什么？主要因为我有续约的关系，我没有分期啊，我现场付现啊，我就给他3000多块而已啊，3000多块，因为我的网络，否则我就问他说，我这只空机价是多少？他说好像说1万多，1万多以上的啦。就至少要1万，空机价也是属于蛮贵的啊。我就刚好身上有够，我就给他了啊。我就现场办一办，都弄一弄，我就现场就拿回家了，快速的拿回家用了啊。我没有分期呀，因为才3000多块，分什么期？我不喜欢分啦，因为这里有一个麻烦嘛。万一我忘了带钱，或者是说钱被偷，我就是付给他哈，就付了就安心的吃啊，不然我就想，他就想说有事想着等一下要做什么事情，有啊，一直记着嘛，真的你没有一直记着，有可能会忘啊，你没有一直记着说我要付着等一下要做什么事，好，你就会忘了付钱啊，真的有可能会，你不要以为不会啊，我觉得先付比较好啦。我都喜欢先付，而且我不喜欢欠的感觉。我一律就是想全部付清呐，因为我的印象我就是没有分期呀，我没有再分期，我就是有一种欠的感觉，说欠多少还没付清，然后心里就觉得不太舒服啊。我不喜欢欠人呐，我这个人我不喜欢欠人，对啊，我觉得啊。然后心里要一直记着说，欠谁然后什么什么怎样，觉得我不喜欢这样子敬请期待报什么东西。好啦，不用啊，我不喜欢分期，我有那个钱我才会买，我没有那个钱我就不要买就好啦，我就不要买，
对啊，我要买，我就是看看，我自己也想听看看说，不知道效果怎样。好啦，就是说测试我新买的手机，紫色的，看起来